那我们看到我们的台上，我们叫做什么孙子兵团，是不是？好，我们已经取了一个名，第一开始有长老也疯狂，还有五度奖五度五官的这个哈、哦，我们的牧师的祝福，还有我们的萧牧师的祝福。萧牧师哦，真的非常棒。他小时候就教我说，吹奏乐器不是只是在于技巧，是让人感动。我刚刚真的看到了，我阿姑就流眼泪了，掌声鼓励一下。我真的是。我穿了那么久都没有人在我面前哭过，所以这就是我们老师哦。这个音乐不是只是技巧，而是要带来这个感动。OK， 好的，接下来呢，我们的孙子兵团精彩演出，掌声欢迎。各位观众，不得了了，接下来我们邀请到寿星的孙子。我们他们叫做孙子兵团。首先呢，我们先欢迎我们的鼓手李子嘉龙。OK， 再来是我们最有 key 的贝手David Cole。接下来是我们的长孙，这位帅哥，他负责的是木吉他手悠悠。啊，接下来。说电吉他手
要耶稣，我们从歌坛开始。知道是最诚实的，掌声鼓励一下。奶奶，这几年你陪我睡觉，真是好玩有趣又可怕。然后你每天星期的星期一都会带我去学校，这点我很佩服。谢谢你这几年的陪伴与支持，我仍然爱你。中文字幕了，可是我们的心意比较重要，所以好，加油，一。
Let's go now. Just the way you are, 原本爱你的样子。掌声鼓励一下吧。我们就是这种牺牲打架 ，OK 吗？给我们拍手一下吧。